了吗？等一下，我要打出信号。可以了，是不是？然后我点这个确认。OK 吗？啊？可以啊。那你不要动了啊！我这边放大一点，就这样子吗？可以啊，可以把620搞进去。那就调高一点。是这样子啊。放大了不清楚。可以了，现在顺风能去了啊。这样子可以吗？额头。没人看。你懂个屁！不要乱录音，在录视这怎么？话都不说一句。这怎么？这是直播了之后是不是不能那个？你可以回人家。但是我没有写标题耶。没关系，应该可以那个吧。你在说啥？我感觉安卓的就是不好打字吧，打出来。就是
不是那样，先搞个标题。可以的，你等一下停止这个，这样不行。可以了吗？check check，就好了。不要出镜啊、不能。可以吗？把从上转过来。会吗？这样子就快了。就可以了。你先搞上去了。反正你这拍的还行。你还是等它冷一点点再，不要这么着急。这个就很快了，等一下把两张视频加起来，然后 OK。不要。成功了。再转到那个一条一条就可以了啊。看到了吗？OK 了啊。OK 了。